我最近看历史书，我才发现，咱们亚洲这边这几个国家让中国揍了个遍。别乱说啊，我们可没跟中国打过架，没打过。朝鲜战场上，你们让中国揍的，跑得比我家的狗还快。日本还有脸在这说韩国呢？要不是中国从来不侵略他国，你们早就是中国的一个省了。但也没你们印度丢人，侵略结果打成了德里保卫战。咱能不能不提过去那些丢人的事儿了？我是想说啊，现在很不安定。我觉得咱们亚洲这边应该由我们印度挑起大梁。印度挑大梁，你是打算带我们养牛啊，还是打算带我们找洞啊？就算挑大梁，也应该是我们韩国，还轮不到你们印度。你们韩国有什么实力挑大梁？带着集体腌泡菜吗？印度跟韩国骨子里就带着一种迷之自信。中国的朋友，你们要是这么说，我就不愿意听了。我们印度现在已经是人口大国了，这个我可以作证。印度的人口已经超过了我们中国。俄罗斯和中国的网友就没有什么想法吗？没有，你们继续。印度那么埋汰，能挑大梁吗？埋汰？什么是埋汰？就是优秀的意思，说你们印度优秀，可以挑大梁。中国网友就是有眼光。毕竟我们印度的人口在那摆着呢嘛，印度人口多能说明什么呀？只能说明未来受到伤害的巨蜥更多。韩国人怎么说话的？那是巨蜥吗？叫三嫂，那也比你们强。你们只配吃污染的食物，污染这事儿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也是受害者。你要骂你就骂日本。什么叫要骂就骂我们日本？你个小棒子，你有种再说一遍。小棒子说的不对吗？我们的废水比你们印度的恒河水干净多了，都听听。你在这跟我吹牛逼呢？我们印度敢喝我们的恒河水，你们日本敢喝你们的污染水吗？中国人怎么都那么穷呢？你说啥玩意儿？我说你们中国人怎么都那么穷？我们哪儿穷了？你们中国确实穷啊！你们好多城市连公用电话都没有。公用电话？我们没有公用电话，那是因为我们早就……不要解释。这位中国的朋友，我明白你的心情，但是请你不要撒谎。行，我们没有公用电话，行了吧？还有啊，我亲眼看到很多来我们印度旅游的中国人，在我们的小吃摊前站了半天，看了半天，最后默默地离开了。人家看还不行啊，看能说明什么呀？说明他们肯定特别想吃啊，但是又没钱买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们看并不是因为他们想吃，而是他们在想这玩意儿能吃吗？请你勇敢地面对现实。这位中国的朋友，我也看到很多来我们韩国旅游的中国人，在我们的泡菜面前看了半天，他们肯定特别想吃，但是就没有钱买。泡菜，你知道在我们中国泡菜只能出现在小料区吗？那他们看什么？看了半天又不买。那你们中国人吃过那个大米饭吗？就是一种粮食。你要这么玩的话啊，2年前我有幸吃过一次大米饭，那味道太鲜美了，我到现在都记得。我在电视上看过，你们北京2环市中心了吧？那小平房，那不就贫民区吗？你知道那小平房多少钱吗？啊，我努力一辈子我都买不起那一个小平房。中国薪资水平这么低吗？一辈子都买不起一个平房。我插一句嘴啊，这位中国的朋友，你看看这个是不是你们的055啊？是我们的055。你确定这不是玩具啊？还有这是你们的歼10在空中加油，是我们的歼10。这是歼击机在加油啊？你确定这不是飞机宝宝在喝奶？真搞不懂。就你们这水平，美国还老想着把你们评为发达国。他们之所以想把我们评为发达国，那都是阴谋。他们想阻碍我们的发展，那他们怎么不想着阻碍我们印度发展呢？你们已经崛起了，阻碍不了了，谁都阻碍不了你们了。忽悠，你接着忽悠。我敢肯定，这个中国的网友是战忽局的，都不要信他的。亚洲频道这么安静的吗？呀，这不小英子吗？叫谁小英子呢？你们印度人这么自来熟吗？英国佬，你来的正好。大英博物馆的中国文物什么时候归还中国？那是当年我们英国凭本事抢的，你们有本事自己抢回去。当年你们欺负我们中国无力，侵犯我们领土，毁了我们的圆明园，还盗了我们的文物，我们都记着呢。你们最好记着，等着吧，总有一天东亚碎尸的吼声将震惊全世界。到那时，说得好。感谢中国朋友替我们印度发声，太感动了，我们一定会努力的。什么玩意儿替你们发声？我还没说完呢，人家还没说完呢，怎么就成替你们印度发声了？哪儿跟哪儿啊？这是东亚碎尸啊！这说的不就是我们印度吗？人家中国网友说的东亚碎尸是中国，跟你们印度有什么关系？东亚碎尸明明指的就是我们印度。拿破仑如果说的是你们印度，那就不叫东亚碎尸，
应该叫东亚税区。拿破仑说的东亚税师就是我们印度。拿破仑曾试图到我们印度搬救兵，就是路太远没走过来。他既然没有走过去，你是怎么知道他要到你们印度搬救兵的？你又怎么认为你们是东亚税师？这位印度的朋友，我这说正事儿呢，你税师不税师的，你能不能等一会儿？等什么？你都替我们印度发声了，我今天必须替你出头。小英子，别跟韩国似的到处偷中国的东西，把人家中国的文物还回去。什么叫跟韩国似的到处偷东西？他们英国是抢的中国文物，不是偷的。你们英国不要跟日本似的到处抢东西，把人中国的文物还回去。你是在这帮中国出头呢，还是在这骂我们呢？英国佬，你记着，偷的抢的永远都不是自己的，总有一天我们会拿回来的。中国的网友，你别说话，我替你出头，我求求你了，行吗？我不用你出头，闭嘴吧，印度人，你别说话了，我实在看不下去了。你们印度人凭什么替人家出头啊？印度人怎么跟日本人一样都欠的呢？这就是你们跟税师说话的态度吗？不怕我们苏醒吗？我说半天了，税师不是你们印度，是中国。东方税师跟你们印度就没有一点关系。你们都太肤浅了，听不出拿破仑的话的含义。你说对吧，中国网友？你是税师，你们印度是税师，行了吧？我这说正事儿呢。不行，我不都说了吗？我替你出头。这货一直都这样吗？中国网友在吗？出来聊会儿啊！聊啥呀？有啥好聊的呀？聊聊你们那个铁狮子。听说你们那铁狮子又叫镇海好，历经千年风雨安然无恙，结果让你们的专家给玩废了。别跟我提这事儿行吗？我下来。哎，中国网友下线了。啥事儿啊？啥铁狮子呀？他们河北沧州有个文物叫镇海吼，1000年了，哎，特别大。为了保护文物，我们就跟他们说，这文物不能老在外面啊，风吹日晒雨淋呐。然后他们的专家就给那个文物盖了个亭子，结果水分无法蒸发，那铁狮子生锈了。然后他们的专家就说是地太潮，得加高，就给那个大铁狮子加底座，还往腿部那个位置打水泥，结果水分入体，那铁狮子腿裂了。然后他们的专家大手一挥，打补丁装支架。结果那个支架的力度太大，整个狮子都裂了。不玩呢吗？好好的一个1000年文物，让专家给玩废了。那不能这么说，人家专家自有妙招，玩废了我们可以重新再建一个呀，保护新建的这个呀。至于那个文物就忘了吧，然后就重新建了一个。还得说他们那个专家就是厉害，那铁狮子屹立1000年不倒，结果这些专家用了短短60年的时间就解决了一个1000年的难题。这是啥专家呀？啊，破坏专家吧？他们还有个专家说，低收入人群应该把闲置房出租出去，然后开私家车拉活挣钱。低收入人群有房有车，那还叫低收入人群吗？他们还有个专家说那个农民应该在县城买房，然后开车去农村种地。我也知道一个，他们还有个专家说，农民一身蛮力对国家没有用。你们说可笑不可笑？更可笑的是，他们有个专家说啥？中国应该销毁核武器啊！这是专家，这个说的可不可笑啊！这个说的很对，这是哪个专家说的呀？我得赶紧让人联系联系。呸！想啥呢你？你咋一天净想美事呢？你咋还在呢？你不下线了吗？下线我就不能再上来了，我就是上来踢你们的，我要把你们一个一个都从亚洲频道踢出去。